幸亏你做了抖音。哎呦，这么快到了？你在天河是吧？天河那边过来的。哦，我跟你试一下。好啊，好啊，好啊。啊，你那个抖音的那个账号做得好啊。我们就知道坐奔驰，其他车都不会坐，是吧 ？OK。对，你试还是我看还是我看？你看。OK， 那你坐旁边吧。好。嗯。对，这个声音就是这个声音。你怎么知道是他出去的呢？你不是有一期拍的那个吗？然后说那个你要弄一个管子那个，然后我其实国庆前后就有去深圳的时候就有这个意向啊，然后后面我就刷到你这个吸棚啊，吸棚拍了，然后那个我就说哇那使劲了，我前段时间不是下大雨嘛，哦，然后我为什么买越野车呢？就是一个它高嘛，视野好嘛，第二个就是它通行能力强对，所以呢我以前也是这个越野车，但是那个日本车就没出过问题但是你那天那个视频一看的话，我当时其实我心里就凉了，我就哇是这个，我觉得你这个账号就是这种科普的这种还是挺好的挺有效果是吧？对，真的非常好。就是还有一个就是把这种车的平时就是因为就是我个人的感觉车主一般就是只会用嘛，使用者嘛，对，但是他问题的时候，其实还是有很多的这种纠结，我们现在回去升起来听一下。加油！就是这个地方，对，它是气响，对吧？它里面磨损，对，磨损的，可以了。我也很抱歉啊，但是我很坦率，说，就是告诉你我确实是去了趟 4S 店嘛。对，没关系，这东西很多，对，很正常的，因为很多车主都这样因为呢，第一个我们第一次接触嘛，对吧？有时候有些东西相互也需要点过程吧，对，所以说很正常的。没事，我觉得这个过程已经不用了。OK， 我提个意见，到时候给我打个码可以，没问题。可以，因为我要记录一下，因为我觉得像这种最真实的车主反映的这东西，我觉得呈现给其他车主，我觉得更好一点。但是我会打码。打个码。OK， 好，谢谢你，好，OK，好，拜拜。OK， 好，慢走啊。可以看到齿轮已经严重的磨损了，所以说这次要把齿轮还有轴承全部都更换掉。现在差速器已经安装好了，马上装车。人生哪能不能放过我这一次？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有人取暖，有人依靠，不会有太多心事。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砸碎生活的真挚。人生哪能不能放过我这一次？有时候明明很累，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藏住的心事，在积水内是坚强的城市。加油！加油！异响没有了，搞定，交车。